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湖南这几天不是连续下了10几天小雨了吗？烘干机就派上用途了，对吧？但是这个客户家他的这个烘干机啊，工作个2-3分钟左右，他这个地方就会停止工作，而且报警。用户呢反映这个地方显示的一个120的故障代码。120的故障代码在小天鹅的烘干机里面是表示排水盒，就是说这一个接水的这个盒子水满了未清理，但是它这一个是接了外排水的，就是说这个水根本就不会到这个盒子里面去的。其实出现120的故障代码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对应它的这个参考这边啊，当出现120时，清空水容器后重启，就是说水容器就这个东西，但是它这个里面是空的，因为它接了外排水的嘛，水不会到这个里面来。哦，那看到没有？它现在就报警了，还没有2分钟吧，1:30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都是这根排水管啊，烘干机这根排水管对吧？一般都是弯掉了，大家仔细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就扁掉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一般只需要把这一个水管给它理顺了，重新可以不需要给它捆起来，或者是说把另外一头的水管给它弄顺畅了就可以了啊。这个问题其实我们自己在家就能够解决的，尤其是机器搞久了，这一根水管堵塞的情况，这也是有的啊。像我们就这样子给它弄一下，将这个水管给它理顺了，就是说不要让它再有这一个压扁的这个痕迹，让它的排水能够顺畅，那这一个问题就得到解决了啊。我们将它提高一点，然后我们再开机给它试一下，看它等一下还会不会跳故障代码，或者是说停机报警啊。像这种120的常见故障代码，一般都是这种问题所导致的啊。有时候我们给它装完，客户还要把这个机器往里头推，导致这个管子压扁了，这都是有可能的啊。那现在已经下降了3分钟了，还没有报故障代码，说明就是这个原因啊，很简单的一个故障现象啊。好了，这个机器就这样维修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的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